大家好，我是土豆，我现在来到了台北市的大直这里。还记得以前我还年轻的时候，美丽华她那个时候才从大饭店搬来大直这里，变成一个摩天轮吧。听说这里有一间还不错自助餐的，那等一下我们到目的地之后一起进去用餐吧 ，Go。各位，我们今天来到了大直的享食天堂。享食天堂对北部人来说，应该是一个还蛮有名的吃到饱店啊。尤其这边还有酒类，所以今天我们特别坐了大众交通工具过来这边。那等一下我们就去拿餐吧 ，Go。哦。哇，刚开始就先用海鲜来开开胃吧。今天饮料当然是选用成人的饮料，红酒啦。好了，就是非常普通的红酒啊。那我们先来吃台湾的经典海鲜饭菜。那接下来我们来试试看三点蟹如何吧。它这头壳里面都空空的，那有点可惜啊。哦。哦，它这三点蟹我觉得很可以耶，而且还吃到来自大海的鲜味了。吃完螃蟹，整个人都开胃了。它的五味酱味道十分的具有台湾风味了，但是说如果今天它淡菜，它是属于比较清淡型，没有料理又新鲜的话，这个搭配应该就会给它十分了。怎么感觉它的虾子没有味道哦？虾肉，看来它这个虾子还是要沾五味酱汁的。那接下来我们来吃生鱼片拼盘吧。刚刚我拿了鲑鱼、尾鱼还有飞鱼卵，我先来吃吃看鲑鱼生鱼片如何呢？
它的生鱼片不沾酱直接吃的话，可以吃得到一种鲑鱼的油腻香味。它的这个芥末酱油，它完整带出来的鲑鱼它原本该有的大海鲜味。那么我们来吃一下鲔鱼生鱼片吧。它的鲔鱼生鱼片吃起来只有新鲜的口感，除此之外好像也没有什么味道了。我们再吃点鲑鱼，洗一下嘴巴吧。最后我们再吃看鲱鱼卵生鱼片如何呢？它在你嘴巴里咬开那一瞬间是如此的 Q 弹有劲呢，我喜欢。那我们生鱼片拼盘也吃完了，我们准备去拿下一轮食物吧。哦，凤梨虾球、咸酥虾、胡椒凤螺。烤鲜蚵，哇！没有想到享食天堂这里这么多的东西可以选择。哇！现在拿的菜色里面，我最期待的东西就是这个焗烤鲜蚵。哇！这个蚵好肥啊！虽然说我对于这种没有很熟的蚵有点恐惧感呢。哦，Oh my god！虽然说生蚵味道有点恐怖啊，但是它搭配焗烤搭，那接下来我们来吃凤梨虾球吧。虽然说它这个虾球的面衣加上美乃滋搭配十分完美，无懈可击，但是说它这个虾肉怎么感觉吃起来有点柴？给各位看一下，凤螺，整个白胡椒的辛香跟辣味完整的融入了这个螺里面呢。那最后我们再吃吃看炸虾，好吃吗？它这个面衣吃起来是天妇罗的面衣耶，好特别哦。那我们来吃吃看它的虾肉。怎么感觉享食天堂的白虾
嗯，我们再来吃吃看它焗烤田螺。这是我错觉吗？你这口味很重哎。跟你们讲，吃这个建议还是要配一点酒喝啊，不然好咸哦。哦，那白酒真不错哎，好适合这些熟肉。好清爽哦！那接下来我们来喝它的酥皮浓汤吧。虽然说它整体味道来说，应该是以汤粉来煮出来的汤，但是我还蛮喜欢这种汤粉的味道。哦，我们再去拿下一轮的餐点吧。哦。冰杯啤酒 Oh my god， 哇，台湾啤酒敬你们。哦，还是熟悉的台啤最对味的。OK 啦，刚刚我拿了他们现切的牛排、猪脚，还有天妇罗系列。请给我牛排跟猪脚各一份。谢谢你。然后刚刚我还有看到他有这种土瓶蒸。哦，他这个土瓶蒸里面有鱼板、蛤蜊、乌须。哦，怎么好像战旗乌龙的汤头？虽然说它天目罗炸虾很油腻，但整体吃起来，它的虾仁是经过腌制的，这是今天我吃到最完美的虾料理。至于它旁边有现好的烤白虾，我们连肉带壳一起吃。没有什么让人感动的滋味。那接下来我们来吃炸香鱼吧。那我们再吃看鱼下巴吧。等等等等，它这个鱼下巴，你们看一下，
咬下去有一种鱼油的香味在你嘴巴里散发开来，反而是这种不起眼的东西最让人觉得惊艳呢。嗯，啊，我们吃完炸海鲜系列了，那接下来我们再吃吃看现切牛肉跟猪脚如何呢？感觉很适合配酸菜呢。酸菜本身的菜汁去中和了猪脚它干涩的部分，这两者简直是天作之合。给哥哥看一下粉红色的牛排肉，我们先不要沾酱吃吃看看味道如何吧。现在是台湾的7月28号晚上啊，然后没有想到说我们可以坐在这个地方大口吃肉大口喝酒这么的享受。那接下来我们再去拿下一轮的食物吧。OK 啦，各位，刚刚我们又去拿一点冷盘来吃啊，冷盘跟生鱼片，然后旁边也有酥炸类的东西，烧麦还有牛肉汤。哇，它的鲍鱼的调味有一点像是夜市的烧酒螺的口味。这个口味很台湾，很可以啊。然后我有拿他们冷盘区的蛤蜊来吃，哦，这吃起来好鲜哦。我再吃吃看冷盘区的凤螺，它会散发出淡淡的海味，它带来的是原始食材的味道。我靠！这个螺好肥哦，不知道吃起来会是如何呢？完全没有任何一丁点的味道。是觉得他们的海鲜类除了鱼下巴让我很惊艳之外，其他的都它这个牛肉汤的香气跟我在南部小时候吃到的印象一模一样耶，好惊艳哦，不得了。
它这个烧麦应该蒸很久了。如果它口感可以再湿润一点，这应该就很棒了。再来，我们吃金沙中卷吧。哎呦，它金沙中卷非常的死咸呢。Oh my god！ 我一次拿那么多耶，只是没有想到说他们海鲜料理真的是。没关系，反正既然我们拿了，就是要把它吃完了，好不好？哇！我们吃完烧麦跟炸物了，那接下来我们再吃生鱼片，洗洗嘴巴吧。我每次吃五片鲱鱼卵，这是多么奢侈的享受啊！哦，哦，呀，吃完了，那我们再去看看说，等一下还要吃什么吧。是说我们吃了那么多肉之后，我们来一点啤酒还有甜点解解腻吧。留着这一杯最好金黄色敬你们。你现在吃吃看提拉米苏。哦，它的湿蛋糕入口即化，没有想到它的甜点类这么好吃哎！哦。好吃哎、欸！入口即化，绵绵密密的，才是真正的手工布丁的口感呢。那接下来再吃一下芒果奶酪，没什么味道哎、欸。各位啊，我们刚刚好像喝了有那么多一点点的酒啊，现在有一点醉了，所以最后我拿了一点冰淇淋来解腻啦。这就是人生啊。OK， 冰淇淋吃完了啦。那接下来我们一次把剩下的五种口味一次吃完吧。啊，各位都已经准备好了。那我们开动吧。香草口味。Thank you.
夏威夷果仁的冰淇淋。好了，那我们已经吃完冰淇淋了，等一下我们就去结账，到外面做结尾喽。哎，各位，我们现在在美丽华的摩天轮旁边哦，给各位看一下，我们今天用餐的花费，它晚餐是898元，而且今天是平日，但是说今天吃这一餐，我个人是觉得还不错啦。但是我们今天以900多块在大台北这个地方能吃到各种多样化料理，我就很满足了啦。只是跟各位分享一下，说今天实体的感受是如何的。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里喽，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喽，拜拜。